大客厅柜机最难解决的是什么？它这个技术解决了一个什么样的问题？这些东西对于用户来说有什么具体的意义？在前2天的小米人车家全生态新品发布会上，除了性能猛兽小米预期 GT 外呢，我觉得还有一个主打性能的产品，可能更贴近我们普通人的生活，更值得一说，就是米家空调强劲风 Pro 这个系列。我们其实也收到一台超3匹的柜机，本来按照计划呢是要装在我家的，但是我们家这个装修进度稍微有点慢了，所以这一期呢，先给大家聊一聊这台产品。正好我们家的贾老师是这个制冷工程的博士，让他以更专业的角度来讲一讲这台柜机。那这台柜机很明显就是冲着现在的这种大客厅来做的。那贾老师，我想问你第一个问题啊，就是从你专业的角度来看，大客厅柜机最难解决的是什么？是风量、制冷量还是省电？其实谜底呢就在谜面上，最难解决的问题就是客厅的大所带来的。很多用户会误以为说大匹数就够了，但其实大匹数呢只能说明空调它本身的制冷制热能力是够的，但我们用起来舒不舒服、省不省电，得看空调在实际场景下的一个运行效果。其实客厅呢和卧室情况是不一样的，客厅的面积更大，层高更高，然后包括像客餐厅一体，可能还会带来更大的一个空间体积。有些房子呢还有比较大的一个落地窗、开放阳台以及开放厨房等，这些呢都会增加热负荷。那你说的这些好像就是完美贴合咱家现在这个状况。你看，像这个3客厅一体，还有这个阳台正好在这个客厅的这个位置，整个客厅的这个面积相对来说也算大一点。确实，我觉得这个选空调确实是一个比较难的。对，所以呢，大客厅空调主要呢要解决4个麻烦的问题。第一个呢，就是开机初始阶段的一个快速的能力输出，也就是要让室温能够快速的降下来，或者快速的升上去。然后第二呢，就是空气循环。空调附近凉了，并不代表整个客厅的空间都凉了，像沙发区啊、餐厅区，包括远端的角落，都要尽量的能够温度同步。然后第3的话呢，就是温度的稳定性。温度达到遥控器的设定温度之后呢，如果机器频繁的启停，像有些控制做得不好的空调，它可能就会在低频运行的时候频繁启停。这个时候呢，用户呢就会觉得忽冷忽热，而且这个时候的能耗呢也是会相对比较高。然后第4的话呢，就是长期的能效，因为整个像北京啊，甚至华东、华南，它的整个夏天的周期是比较长的，只要人在室内的时候，基本上空调都是处于开启的状态，所以长期的能效呢，也是考验空调的一个，尤其是大空间客厅空调的一个关键问题。贾老师，我是听完你这个回答了，就是我简单总结一下，那现在这个大客厅的空调，就是我们不能只看它这个送风量猛不猛，对吧？而是得看它有没有这个一整套的系统能力，是可以这样理解，对吧？对，系统能力以及这套系统应用于实际场景下的一个实际的运行情况效果。那贾老师，我问你第2个问题啊，就是我注意到米家空调强劲风 Pro 这个产品呢，它有几个参数其实是特别猛的，包括这个25cc 级双缸压缩机，140赫兹的这个高频，然后大双排全通换热系统，这些东西对于用户来说有什么具体的意义？压缩机呢，可以理解为是空调的发动机，它负责去压缩和推动冷媒，然后把热量呢从室内搬到室外，或者冬天呢反过来把热量从室外搬到室内。25cc 级压缩机的意义呢，首先呢就是排量更大，压缩机的排量越大，在同样时间内呢能够推动的冷媒的循环量就更大。特别是在刚开机以及室内外温差比较大、高负载运行的时候，这个时候呢，能够更容易去释放出更强的制冷制热能力。其次呢是双缸结构，相比于单缸压缩机，双缸工作时2个转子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去抵消震动，对于低负载运行的稳定性和噪声振动控制有一定的帮助。当然噪声的话呢，还要看整体的结构设计。我理解了，就是肯定是双缸压缩机要比单缸的好，对吧？对。这跟这个咱汽车上讲的这个4缸跟比3缸强是一样的道理。那这个140赫兹高频怎么理解？
最高140赫兹高频运行的话呢，说明它强调的还是开机初始阶段的这个性能释放。对于用户来讲的话呢，理论上的体验就是刚回家打开空调的前几分钟，它可以以更快的速度拉升能力，然后让房间更快的去接近设定温度。哦，那我这个也理解，这就跟我们手机上讲的这个什么分值亮度呀，或者是最高性能，还有这个汽车上说的这种最大扭矩，其实是一个道理，对吧？就它在极限状况下，它在这个过程里面能输出更大的能力。那这个大双排全铜换热系统，这个玩意儿怎么理解？因为空调呢，它不是只有压缩机，压缩机只是负责推动和压缩冷媒，但换热量它能够真正释放要看这个换热器。也就是说，我们在空调开启过程中，我们需要换热器能够以更快速、更高效的方式来把冷量或者热量来送到室内。像室外冷凝器呢，就是要把热量排出去；蒸发器呢，就是要把冷量给释放进来。然后制热的话呢，过程相反。如果换热器面积不够的话呢，即使压缩机能力再强，也可能出现能力释放不充分的情况。所以内外双排全铜换热系统呢，换热面积有所提升，换热呢更充分。对于用户来讲的话呢，它可能会带来2个感知。第一个的话呢，就是开机快速的制冷制热的时候，整机的能力能够更容易的去释放出来。然后第二的话呢，就是系统稳定运行的时候，如果换热效率更高，也有助于整体的能效表现。当然，换热器它也不能只看双排2个字，还要看铜管的管径啊、管长啊、吃片面积啊、流路设计啊、分配器设计、风量匹配等等。据我所知，米家空调在这方面做的还是很不错的。哦，我理解了，就是其实这个压缩机呢，就跟咱汽车这个发动机是一个原理。然后像这个大双排的全铜换热系统，其实就有点类似于我们这个汽车上的这个变速箱，它让这个性能匹配起来。就是说你发动机的能力强，然后通过这个变速箱，我们可以把它转化的效率更高一点，动能输出的更好一点，就类似吧。那也就是说，这个压缩机其实是负责这个冷媒的搬运，相当于热量的搬运。然后这个换热器呢，其实是负责热量的交换，分道呢是负责这个把这些东西具体的送进来送出去。只有这3个一体强，才能叫这个空调整体强，对吧？对，是这样的。那贾老师，我问你第3个问题啊。其实我注意到市面上也有很多产品说这个大分量，米家这台也是大分量，它标称的是1820立方米每小时，16米远距送分，还有这个115度的扫分。那这些产品参数应该怎样理解呢？这3个参数呢，解决的是大空间里的空气分布的问题。1820立方每小时的一个循环风量呢，代表了单位时间内室内机它可以推动空气循环的能力。对于大客厅来讲，风量越大，空气混合速度就会越快，理论上呢，就有利于减少局部的温差。哦，我理解了。那我大致算一下啊，按照咱家这个面积来算的话，那这个空调应该每个小时就能让咱家的这个空气循环10到12次啊，可以这样理解对吧？对，是这样的，循环量比较大，而且呢，16米的一个送风距离，它解决的是远单覆盖的问题。很多客厅呢，它是客餐厅一体的户型，比较长。咱家那就比较长。对，像空调装在客厅的一侧，然后餐厅或者远端区，对，离空调比较远的地方，如果空调它设计的不好，可能会因为送风距离的不足，就会出现可能空调附近已经很冷了，但是远端包括餐厅区，它可能温度还没有降下来或者没有升上去的情况。然后包括115度的一个扫风角度，它解决的是横向覆盖的问题，就这样扫。对，因为客厅它不是一条直线，可能不同户型它有差异，它在不同的方向上去分布。像广角扫风的话呢，可以去提升覆盖的范围，但是呢，实际的这个效果呢，也要去结合整体的户型啊、层高啊，以及家居的遮挡、安装位置，以及门窗的这个密封啊、外机散热情况呀等等，都和这些有关系。明白。所以说这个空调的分量大不大，其实本身不是一个目的，它的目的只是让这个大空间形成这种更快的空气循环，对，更快、更均匀的空气循环。对，所以大家懂了吧？那我们问第4个问题，也是其中最关键的一个，就是之前我去参加米家空调的技术沟通会的时候，他们说他们这次上了一个自研的创新技术，小米自研冷媒动态调节技术。
啊，当时讲的特别高端，就是在高负荷的时候可以释放冷媒，然后低负荷的时候又可以回收一部分冷媒，这个听上去非常专业啊，我好像在其他的空调上没有这么听说过。那它这个技术到底解决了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冷媒的动态调节呢，我觉得是小米空调的一个技术亮点。像在传统的空调系统里边的话呢，冷媒的冲注量它通常是一个固定的量，对啊。但是空调它是在不同的工况下运行的，所以的话呢，对于冷媒参与循环的需求量其实是不完全一样的。比如说夏天刚开机的时候，室内的温度呢会很高，然后这个时候呢，用户希望能够快速的去降温，这个时候就要求系统处于一个高负荷的一个运行状态，把冷媒加大点。对，需要更强的一个冷媒循环和换热能力。这个时候呢，如果冷媒的量不足，它的这个制热能力或者制冷能力可能就会释放不充分。但是当房间如果已经接近了空调设定的温度的时候，对，这个空调的话呢，就会进入一个低负荷的稳定运行阶段。这个时候的话呢，系统就不一定需要那么多的一个冷媒量，然后也不需要一直保持一个高强度的冷媒循环。这个时候的话呢，如果冷媒量和运行状态不匹配的话呢，可能就会带来无效的能量损耗，甚至可能会影响低频运行的稳定性。所以呢，冷媒动态调节的这个核心逻辑是，高负荷时能够释放更多的冷媒去参与制冷系统的循环，来去补足性能；然后在低负荷的时候呢，能够回收一部分冷媒，来去减少无用的循环，让系统更稳更省。其实就是在回收完以后，其实也是减小它一部分负荷，对吧？当我们需要这种大功率、大能力的时候，给它增加冷媒，强调这个换热能力；不需要的时候，我们再把它回收回来，强调这个系统的稳定性和节能，可以这样理解？对，稳定性、效率。我感觉这个东西跟我们手机或者汽车上有点相似，就是说我们当年这个手机的这个芯片的智能调度，就是说我们需要打游戏的时候性能可能要更强一点，那我们就把这个核心数开得多一点，然后把它的这个高频调得高一点，就相当于超频啊什么的，这样它就会有一个更强的性能释放。当我们需要只是看图片或者刷微信这种低负载的这种场景的时候，手机芯片自动会把核心关掉几个，只留1、2个这样主要的核心去工作就 OK 了。这样呢就兼顾了一个低功耗运行。其实空调这样理解的话，其实也是一样的，就是说我刚回家的时候，我需要这个空调大功率猛一点的工作，到了这个舒适温度或者调控温度附近的时候，就不需要这么多冷媒参与了，那它就应该聪明一点，或者是稳一点、省一点。那这个技术就解决这个问题。对。那我们来第5个问题啊，其实市面上做类似的产品也有，你觉得这台空调背后反映了现在什么样的一个行业趋势？这应该到你专业了。我觉得话呢，它反映了空调行业的一个变化。过去的话呢，空调主要卷3个东西，像匹数啊、能效啊、价格。后来呢，开始卷大风量、防直吹，然后自清洁。现在的新的方向的话呢，是系统的智能化的控制。也就是说，空调它不再只是一个固定输出冷量的一个设备，而是在变成一个能够感知环境、理解负荷、动态调节性能、持续升级算法的智能热管理系统。这个其实我特别有感触啊，就是万物互联嘛。之前我还看单总专门发过一条微博，当时他叫的那个标题我感觉印象特别深。他说的是强劲风，这不是一次迭代升级，而是重做了一台稳定且张弛有度的空调。它其实也是在强调这个空调的智能化，这个其实也很像，就像我们说这个手机不能只看这个处理器的峰值性能，还要看这个调度；汽车也不只是看这个电机的功率，还要看这个热管理和能耗的控制，对吧？那空调也是一样的，我们也不能只看它的这个最大的制冷量，还要看什么时候释放这样的性能，什么时候收敛这样的功耗，这样才能做到最舒适、最省电，应该达到一个很理想的一个状况。那小米做这台产品呢，最有意思的地方就是在这里了。它不是这种传统的白电企业的那种路径，而是说用这种智能硬件和系统工程的方式去融入到空调行业里。当然，还不能说它一定能改写这个行业啊，毕竟成不成功还是要看这个长期运行的可靠性。安装服务包括这个真实的用户反馈，但总的方向上，我觉得做的这个东西还是值得讨论的。虽然原来咱俩是一个专业的啊，我也学过这个空调，但我现在基本上做了媒体行业以后，把这个玩意儿全忘了。
可能原来对这个玩意儿不是特别感兴趣，但现在听了贾老师这样系统的介绍了一遍，包括这个产品以后，我对米家空调强劲风 Pro 这个产品还是了解又深刻了一步。那我们最后结合这个产品的这个产品力，然后总结一下它到底适合哪些用户啊？它不是说大家无脑冲，毕竟这个价格也放在那儿呢，6、7千块钱，虽然国补以后5000多还是挺香的，但是我们还是要跟大家说清楚什么人适合。我总结了一下啊，有4点，就是说第一，就是你家的客厅是30平米以上啊，尤其是这种开放式的餐客厅，那特别适合，因为它的这个送风能力啊，还有这个制冷能力啊，确实很强。那第二个就是你希望夏天回到家就能快速降温，那冬天回到家希望它能快速制热，以最快的速度来实现你们家一个更舒适的空间。那这些人也是非常适合上车的。那第3点呢，就是你对这个电费比较敏感，有些人可能为了省电啊，不愿意开空调，但是用这个可能能帮你节省一部分电费。然后第4呢，就是你家里面现在已经有了这个米家的生态啊，比如说小爱的音箱啊、小米的手机啊，甚至是一些小米汽车的用户，那这个空调它能融入米家的这个生态，让你以这种无缝衔接、智能感知的这样的一个运行状态来体验。因为生态联动，它就会放大它的智能价值，反而这个空调就比别的空调更值得你去购买了。所以这4点就是我总结的适合入手的用户，你们看看你们是不是？那这期节目我们就到这里，如果后面还有想看的，我们接着给大家带来其他的新内容。